各位弟兄姐妹，主日平安。也欢迎大家再次回到主的圣所，我们一同敬拜主。请大家起立，来，我们一起唱《主在圣殿中》。上主即在他的圣殿中，上主即在他的圣殿。诗篇第六十八篇三十二节：世上的列国啊，你们要向上帝歌唱，愿你们歌颂主，歌颂那自古驾行在主天以上的主。他发出声音，是极大的声音。你们要将能力归给上帝，他的威荣在以色列之上，他的能力是在穹苍。让我们唱第一首诗歌《流血之言》。相信，我的相信。
让我们一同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在这美好的主日能再一次聚集在你的圣所中敬拜和赞美你。你是创造宇宙万物、全能、全知、永远存在的真神。我们慈爱的上帝，我们感谢你奇妙的恩典和救恩。你差遣你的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牺牲并死在十字架上，将我们从罪孽中救赎出来，并借着他在十字架上的血净洁我们的罪，赐给我们永生。主啊，感谢你让我们每一天都得以守护和支持。你是我们的避难所和力量，是我们智慧和指导的泉源。你赐予我们超越所有理解真正平安，你配得所有的荣耀和赞美。主啊，我们感谢，也为邱世祥牧师祷告。今天早上他与我们分享你宝贵的话语，愿你以智慧高牧他，把你的真理传达给我们，以便更了解你的旨意和教导。愿今天的信息能触动我们的心，鼓励我们过顺从你的生活，为你的名带来荣耀。我们将以下的时间交在主的圣手中，把一切荣耀都归于上帝，奉主耶稣宝贵的圣名祷告，阿们。但愿荣耀也荣耀归于父之圣灵，父之圣灵，起初这样，现在这样，以后永远也这样，永无穷尽，阿们，阿们。大家请坐。今天的起因经文起自于约翰福音第二十章第十到第十八节，我们以起因的方式来念这段经文。约翰福音第二十章第十节，于是两个门徒回自己的住处去了。玛利亚却站在坟墓外哭的时候，低头往坟墓里看，就见两位天使穿着白衣，在安放耶稣身体的地方坐着，一个在头，一个在脚。天使对他说：“妇人，你为什么哭？”他说：“因为有人把我主挪了去，我不知道放在哪里。”说了这话，就转过身来，看见耶稣站在那里，却不知道是耶稣。耶稣问他说：“妇人，你为什么哭？你找谁？”玛利亚以为是探女人的，就对他说：“先生，若是你把他移了去，请告诉我，你把他放在哪里，我便去取他。”耶稣说：“玛利亚。”玛利亚就转过来，用希伯来话来对他说：“拉波尼。”拉波尼就是夫子的意思。耶稣说：“不要摸我，因我还没有升上去见我的父。你往我弟兄那里去，告诉他们说，我要升上去见我的父，也是你们的父，见我的上帝，也是你们的上帝。”我们一起读第十八节。拉大摩拉大的米亚就去告诉门徒说：“我已经看见了主。”他又将主对他说的这话告诉他们。愿主祝福阅读他的话语。接下来我们唱第二首诗歌《新的一天》。我的罪，祝你赦免。
上献祭灵魂，为主而歌唱主恩。旧时过，都变成新。浪尽悲后，努力向前。在基督里，天天是新人。我爱主里的每一天。献上身体灵魂，为主而歌唱主恩。每一天我是新人，地上宝血做新衣。主已赦免，心中爱惜真甜蜜，把昨天留给明天，思想主话语在清晨，重新献上身体灵魂，为主而歌唱主恩。旧事已过，都变成新，忘记背后。是新人，我爱，我爱主你的每一天。是的，每一天都是新的开始，神的怜悯和恩典每天都在更新，所以我们就以祈祷每天早上求神引导，让我们活出信仰中的见证和信仰。接下来是奉献时间，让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天父，感谢你赐予我们新一天生活的祝福，也供应我们每日的需要。我们承认我们所拥有的一切都来自于你，我们感谢你的照顾和恩典。今天早上让我们甘心乐意的奉献一部分归还给你，我们祈求你庇护这次的奉献，让它为我们的教会有智慧去应用在你的事工上，以荣耀你的国度。感谢主，感谢你的祝福，感谢你永不止息的爱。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祷告，阿们。你们可以到前面来做奉献，放在这个小箱子里面。大家起立，我们一起唱三一颂。赞美真神，万福之耶，世上万民都当颂扬，天使天君赞美主名，赞美神神之神灵，阿们。大家请坐，有请熊牧师来为我们牧祷。弟兄姐妹平安，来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我们的心要赞美你，凡在我里面的也要称颂你的圣名。我们要称颂你，
不可忘记他的一切的恩惠，我们献上感谢。主啊，你说凡等候耶和华心里寻求他的，耶和华必施恩给他。求主你纪念到身体软弱老迈的弟兄姐妹们，我们特地为陈淑英姐妹、谢先惠弟兄、林明月姐妹、郑志明弟兄、叶琴姐妹、李林山弟兄、黄美云姐妹、陈叶辉弟兄，也特地纪念到 Amy Chong 姐妹，求主你施恩怜悯，赐他们信心坚信不疑，对主满有信心的期待。无论经过多少苦处的生活当中，仍然守信。我们把他们都交在主你的圣手中，求主你扶持他们。主啊，你的话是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我们心里的力量与喜乐。求主你恩膏你的仆人邱牧师的口，传讲你的圣道。这早晨弟兄姐妹都在主的跟前等候，聆听主你的恩言。求你打开我们的心窍，得圣灵的光照带我们的心，使我们都有谦卑与受教的心，顺服主的话。感谢你垂听我们的呼求，我们将祷告感恩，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今天我们有邱赐祥牧师，是来自这个以前这个西安西安这个比善比善的教会，不过现在他退休了还年轻，他才60多岁而已，我已经70多岁了，我想叫他来来支持我的会。今天他要跟我们来分享的是天国的福音。大家平安感谢主，今天的主日能够和大家一同的来敬拜侍奉我们的主。时间过得很快，要来到10月份所以说每一天我们都存着感恩的心上帝看顾我们，保守我们特别我们看到整个世界的这个局势越来越不容易很多的战争我们也看到经济上生活上也面对很多这个挑战。不过我们每一次主日能够来到主的教会就学习玛利亚那样安静的心来听主的话。所以主耶稣称赞玛利亚，他选择上好的福分让我们在每一次亲近主的时候呢我们都从祷告、从诗歌、从主的话里面让我们重新得力今天要和大家思想的题目是天国的福音。我们如果有圣经，我们请翻开马太福音4:23-25。马太福音4:23-25。找到我来读一遍一段短短的经文。都找到吗？马太福音4:23-25。找到我来读。23节，耶稣走遍加利利，在各会堂里教训人，传天国的福音，医治百姓各样的病症。他的名声就传遍了叙利亚，那里的人把一切害病的，就是害各样疾病、各样疼痛的和被鬼附的、癫痫的、瘫痪的，都带了来。耶稣就治好了他们。当下有许多人从加利利、底加波利、耶路撒冷、犹太、约旦河外来跟着他。这段经我相信大家在灵修的时候应该有读过这段经文，而且这段经文是主耶稣出来
传天国福音的时候，特别在福音书，我相信马太福音呢，特别在这短短的经文里面，把耶稣所要做的工作很概括的，就是一个简单的来描述耶稣出来传天国的福音啊，主要的重点啊在哪里啊？我们这个题目说天国的福音啊，天国啊，就表达着这个福音是什么呢？是从神那里来的啊，是从神那里赐下这个福音。福音的意思就是好消息啊，上帝要把一个好的消息啊给我们，所以我们从这个短短的经文里面呢啊，能够思想到有两件事。这两件事呢，也表达说主的一个重点的工作。第一个工作，如果我们看啊，刚才朵读读的经文呢，一方面是讲到什么呢？主耶稣他的教训啊，他出来传天国的福音啊，有一个重点的教训。教训是什么意思呢？啊，就是讲到让人能够对真理、对福音啊，能够更加的一种认识。这是主耶稣的一个重点，就是教训啊，传天国的福音。第二个，我们可以看到主耶稣除了传福音以外呢，除了教训以外呢，他也显出他的那种能力啊。他在这里告诉我们，他有医治啊各种的疾病啊，凡是来到主面前的人呢，有不同的需要啊，都可以从主那里呢啊得到帮助。所以在整个信仰的里面，我们认识耶稣其实是有两个我们可以啊清楚明白的。第一个，耶稣是一个什么完全的神。啊，他是神三位一体的一位神，来到世上成为人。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今天在整个信仰里面呢，耶稣是什么呢？他来到世上，他称为神的儿子，用神的一个儿子的地位啊，来到世上来传这个福音。所以在第一方面，我们看到耶稣是一个完全的神啊，因为他是完全的神，所以他有权柄、有能力啊，行很多奇妙的事。但是耶稣也是完全的人啊，因为他来到世上啊，从一个人的方面，他跟人生活在一起，所以他是一个完全的人啊，就表达说他对人的需要，对人所面对的困难问题啊，主耶稣能够明白，他能够明白人在地上啊各种不同的需要，人在地上所面对的不同的困难。所以今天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他是神啊，但是他也成为人啊，在人的当中啊，来传什么呢？来传天国的福音。所以耶稣在整个我们所知道，他是一个中保啊，大家都明白什么中保吗？就是神跟人之间的一个中保啊，他引领我们人回到神那里，他也把神主要教导我们的他的话告诉我们啊。所以耶稣是什么呢？是中保，在神跟人的一个中间。那么好，我们今天就来看所读的这段经文呢，我们首先来看第四章23-25节，这里就告诉我们一件事：耶稣在加利利各会堂教训人，传天国的福音，医治百姓各样的病症。那我们就先从一个方面来先看第二个部分，耶稣治好各样的什么呢？病症。这里提到耶稣的名声传开了，当耶稣出来传福音的时候，他的名声就传开了。传开的时候，我们就看到有一个工作的效果了，很多人听见耶稣的名啊，我们就看到有很多人从不同的地方呢来找耶稣啊，他们都从不同的地方来找耶稣。大家有发现一件事情吗？那些来找耶稣的人啊基本上我刚才讲有不同的需要，但主要有一个很特别的，就是生病的人啊。这里讲到有很多人来找耶稣呢，基本上啊都是看到那些生病的人啊，健康方面有问题的。读到刚才的经文呢，有提到什么呢？有那些被鬼附的啊，今天我们很少看到被鬼附的那些方面，有一些征战哈，我们有接触过说有人被鬼附，但是在耶稣那个时代特别的我们感觉到非常严重啊，很多有人被鬼附着。那么这边提到有癫痫病的人啊，还有很多各种病症、各种的啊生病的人，在福音书里面耶稣行过很多医治啊病人的一个见证啊。我们知道在福音书里面提到有很多人来找耶稣，里头有谁呢？这边告诉我们，除了不但是有被鬼附的，有所谓癫痫病的，而且呢有贫穷的、残废的、
瞎眼的、瘸腿的、哑巴、耳聋的麻风病人。哇，你看到很多人都来找耶稣，就表达当时当主的名传开的时候呢，很多人都来了，特别是那些生病的人啊，他们来找耶稣。所以我觉得有时候我们在传福音的里面啊，我们也看到一个实在的问题，就是说有很多人在生病的时候啊，在健康有问题的时候呢啊，他们听到福音。一个人有生病啊，就会表达有一种寻求的一种态度啊，需要啊能够得到帮助啊，病痛呢啊也能够怎么呢得到医治。或者说在我们接触的当中，一个人生病的时候呢会比较谦卑一点啊，当人的身体出状况了，有病痛的时候，他会比较愿意听啊，也可以说会比较有一种谦卑的态度了啊，能够来听啊。今天传福音很不容易哦，我们都知道有时候去传福音的时候，有些人甚至是拒绝的啊，他们也根本不愿意听啊，我们感到很困难。如果一个人不愿意听啊，他拒绝啊，我们就很难传福音。但是这一般上生病的人呢，基本上说啊，他们也能够有一种寻求的态度，能够什么呢得到帮助。在耶稣那个时代，你没发现有这么多的病痛的人呐、很多都是带着一种什么呢无助的态度了、他们在那个时代里面啊，这个病痛带给他们很多的痛苦，带给他们很多的困难。当他们听到耶稣的名的时候呢，很自然就一种寻求的态度，希望主耶稣什么呢啊，能够帮助他们。而且他们在这个耶稣的名传开的时候呢，一定有很多人什么呢啊，听到啊有关耶稣的名啊，耶稣所做的工作，一定有这种一种听到，所以他们就来了啊，来找耶稣啊。耶稣曾经讲过一句话：健康的人用不着医生啊，有病的人才用得着。所以我们看到这么多人都来找耶稣，就表达说他们基本上有一种寻求的态度。啊，想从主那里啊得到帮助。你读到这段经文有一种感受吗？耶稣不是医生啊。好，如果你注意说，耶稣曾经讲吗？健康的人用不着医生啊，耶稣不是医生。如果这些生病的人，基本上应该去找医生啊，对吧？只有医生能够帮助他们。但是他们来找耶稣，并不是一个，不只是说耶稣是一位医生，而且他们知道耶稣的这个能力。这个权柄啊，实在能够什么呢？能够有这个医治啊，这些的病人。很多时候我们今天看到啊，当人在特别在病痛的一个当中啊，人都会有一种比较一种寻求的态度啊，也是能够想借助这个寻求呢，能够从主那里得到帮助。今天我们来看，在现在我们的时代，大家有注意报章一些的政府啊，有一些的新闻啊。你知道过去我们的政府或者我们一般上一般的人啊，都比较看到那个年长人的需要啊、那些有年纪的年长人的需要，所以政府就很多时候就都在比较能够知道了，就是说他在很多方面都比较要照顾啊年长人的需要，因为年长了，人口老化了，那么病痛就会是一个面对的问题。啊，现在你看到政府又在提到，就是现在青少年也有很多问题啊，啊，在近来的报章啊，政府不但关心到年长，也关他说新加坡现在的年轻人啊，也出现很多的问题，啊，在精神上哦，在各方面也需要怎么呢？政府要去怎么去看重啊？原来年轻人现在已经出现很多的问题，压力啦、各方面的问题啊，政府现在又想说，哎呀，我们要怎么样去照顾啊这个年轻人？那么在耶稣的时代，我相信。这些人来找耶稣，有关系到健康的问题，啊，也关系到什么呢？灵里面，我相信不只是因为完全是健康的问题，那些人的灵里面也需要一种的帮助，能够从主那里呢来得到帮助啊。这是第一个部分哈，我们看到基本上都是那些身体上有病痛的人，来找耶稣。另外一方面，我们在圣经里面看，当时耶稣的名传开以后呢，啊，他的名声从加利利开始，啊，耶稣基本上传福音从他的家乡，啊，加利利开始呢，然后就到以色列不同的地方，所以你可以看到，当时有很多人，当他们知道耶稣的时候呢，他们从叙利亚，啊，从更远的地方呢，啊，他们来找耶稣。
我读到这里啊，有一种感触。这么多人来找耶稣，啊，基本上他们怎么知道来找耶稣呢？啊，我再做一个比较啊，我们现在在传福音，尤其是我们现在科技很发达哦，我们每个人都有手机啊。你们有手机吗？哎，我们今天的生活离不开手机哈，我们一切的资料、一切的联络都是手机，所以我们出门啊，我们一般上不是带门的钥匙啊，还是怎样？我们一出门先知道有没有带手机，因为我们一离开手机啊，很多工作、很多事情都做不好。手机给我们一个很方便的呀。那么你看到现在整个联络啊，啊发简讯啊，要通知人啊，要怎么样去联络人啊，非常方便。世界发生什么事啊？你一上网哦，一看哇，你就知道什么事情发生，太方便了，太进步了。那么在当时的时代哦，耶稣的名声传开，怎么样传啊？又没有手机，又没有那时候科技，怎么会这么多人啊知道耶稣呢？为什么有这么多人会从不同的地方来到耶稣面前呢？我读到这段经文，感受到说，怎么会有这么多人来呢？哦，我就发现以前的人哦，没我们现在这么方便，但是他们能够用一种方法哦，啊，把耶稣的名传开，就是口传呐，他们用口来传。当他们接触到一些人的时候，他们就说了：“哎呀，我们知道有个耶稣，他怎么样怎么样，帮助人医治病痛。”很多人就因为有人说了，很多人都听见。其中一部分呢，是有人说。因为有人说，一个传一个，一个传一个，在当时来讲有效果呢，一个传一个，传一个，人家就知道耶稣就来了。另外一方面是什么呢？有人带来的。一般上，如果你读福音书，有很多人不能够自己来的，有人是带来的，有人可能朋友带来的，家人带来，把他带到耶稣的面前。还记得马可福音讲到一件很奇妙的事吗？有个瘸腿的人不能够走路，四个人抬来的，还记得这段经文吗？抬都要抬他来啊，哈，啊，就是带着一种信心啊，不能够走路，但四个朋友很好，抬他来见耶稣，后来怎么呢？得到医治。我在思想，今天在整个传福音里面啊，特别我们今天也是一样，能够怎么样的比较主动的能够来和人家分享福音。我常常和弟兄姐妹分享。一般听福音的人啊，还未信主的人都是被动的，很难很难要他们安静的来听福音，很难邀请他们来到教会。但是我们今天在传福音的时候，我们要主动，弟兄姐妹，我们要提醒自己啊，我们要主动啊，在家人亲友当中啊，我们要主动传福音。因为听福音的人很被动，如果听福音的人很被动啊，我们基督徒也很被动啊。啊，要听就讲，不要听就算。那么如果说我们基督徒也很被动，那我们就失去很多时间，失去很多的机会。所以彼此鼓励，传福音我们要主动，听的人呢基本上都是很被动的啊。但求主帮助我们能够啊来主动的能够什么呢？来传福音。那么我又在思想，有很多人是因为口传把主耶稣告诉他们，另外一方面有人带。我就问一个问题哦，今天来到教会哦，我问大家哦，你们信主的过程啊，我再问哦，你们是自己来的还是有人带你来的？你们当中有自己来教会的吗？没有人带的，就自己来的啊？有可以给我举手一下，你们有自己来的吗？走到礼拜堂门口就进来了，啊，或者过去有听过福音啊，但有感动哦，来到礼拜堂门口就进来了。也没有人很直接的邀请你了，你自己来有吗？当中有没有自己来教会了？啊，一位弟兄哈，好，感谢主，啊，你怎么样来的？等一下听你的见证，好，啊，你自己来。如果自己来的啊，我们做牧师很轻松了，好，我们传福音不那么辛苦，那么困难啊。但是大部分你们就承认你们是有人带的喽，有人邀请你们了，啊，是吧？啊，邻居啊邀请你们啊，或者你家人啊亲友啊邀请你，或者你遇到基督徒啦，啊。有基督徒邀请你来参加什么聚会啊？啊，你来聚会，你来参加什么啊特别的聚会啊？啊，你听了福音，你受感动，你继续来，继续来。后来你怎么呢？信主，啊，可见的很多时候都是有人带，有人邀请。所以我们很感谢主，
不管是怎么样信主了哦，自己来或者有人邀请你来，都是神的一个带领，能够让你来到教会了，能够来听福音。那么你知道当时的人来教会不像我们现在，我们今天是在很幸福哦。我刚才和长老在谈哦，我们新加坡啊政府是在很照顾人民啊，很多很多方面啊。我们今天在一个很自由的国家，也可以很感恩呐、啊，我们能够在这个自由的国家里面很自由的能够来崇拜。啊，有很多很多的恩典，知道吗？我们在新加坡，我们如果说比较啦，我很感谢上帝很大的赐福。但是你们会了解说，今天在这个方面，我们能够有一种怎么样一种感恩的一种态度啊？当我们看到主耶稣那个时候，那些人来是怎么样来的吗？有车载吗？啊，今天我们教会啊、哦，过去我们的谢恩堂啊，我们有福音车的嘞。我因为很多年长的人，你要他自己来也难。我们用福音车，啊，在崇拜之前啊，在地铁站啊，在那些啊政府组在一些地方哦，去把那些弟兄姐妹啊需要交通的人载他们来嘞，啊，载他们来有时候要载几趟呢，不是一趟呢。那个司机他要跑几次嘞，载一些人来，然后聚会完后呢，又啊载他们回去。那么这个是一个教会里面的一种的啊工作啦。也是要有一种各方面的安排啦，啊，但看现在我们来都是基本上都是很方便，或者有复印车，或者你自己驾车啦，或者你搭巴车。像我从 Dampney 来哦，啊，我从 Dampney 来怎么样来啦？啊，不可能走路来啦，啊，我来 Dampney 来就是我的路线呢，就是坐地铁，啊，到 Macpherson 的时候又换地铁，来到 Bonavista， 直接来到 Geelong East， 再换巴士车啊来到这里。啊，几趟车啊、哦，都是方便啊，只要你早出门，你就不会迟到啊。啊，就说你会早出门，都是还是很方便啊。在新加坡，其实新加坡的交通是很方便的、啊，哦，你都可以用各种的方面。哦，所以我在想，当时那些人来怎么样来啊？从各个地方来呢，走路来的。当时那些各个方面有需要的人呢，他们都走路来的，你们承认吗？他们都是走路来，走很远的路，可能有些走了几天的路。他们走的路可能是山路，不好走的路，所以他们要来找耶稣也不见得是容易的呢。要走路，走几天的路，或者走一些山路，而且当时巴勒斯坦的地方啊不安全的呢。如果你读圣经啊，当时巴勒斯坦的那们走的路啊很多危险的，但是他们都来，从不同的地方走路都要来了，啊，很不容易。这也看到一个方面，他们也有带着信心。有寻求的态度、哦、就代表着有一种信心，先有一个信心来寻求主，来到主面前来得到帮助。所以这些人都来了，不管怎么样的方法，也看到他们的信心。主呢，圣经告诉我们，都医治他们，没有让他们失望回去。每个带着信心来的人呢，主都赐福恩待他们，医治他们，他们都很平安的回去，没有失望。所以今天我们寻求主啊，你真正明白，你带着一种信心来寻求啊，一定能够找到答案，一定能够明白啊，上帝的爱，也更加会明白耶稣所传的天国的福音啊，这个福音对你来说有怎么样的一种感受？我在做个人布道，我的侍奉工作啊，基本上从年轻到现在哦，神把主要的工作都是照顾年长的。我二十多岁做传道的时候啊，神就把我放在教会里面，都是照顾年长的，所以我跟年长的人哦，常常有一种接触，所以我也从当中学很多功课啊，从年长人的信心啊，我从年轻到现在，都是做年长的工作，照顾年长的工作，但我从当中感受到很多功课，也学习到很多的功课。传福音不容易，从来没有人讲传福音容易，也从来没有人讲。信耶稣很容易，很简单，这条路，这个福音，啊，都不是我们能够靠自己。很多时候，我相信，当我们在传福音的时候呢，我相信我们不但是靠着信心，也更靠着上帝的帮助、圣灵的工作。啊，传福音离不开圣灵的工作，圣灵做感动的工作、帮助的工作，不是你厉害不厉害，不是你有经验没有经验，不是你有恩赐没有恩赐。传福音，我发现一件事，完全依靠神。圣灵自己做感动的工作，所以很多时候奇妙的一个方面呢，圣灵他能够在做工。有一次我在很多年前接到电话，
我常常感受到啊，我是常常接到电话的。为什么呢？在我在教会侍奉的时候，有人都来打电话找我，啊，找我是说什么呢？啊，就说啊，他的家人啊、亲友啊，在医院啊，很多人找我啊，都是有人在医院的。啊，说啊，有人在医院的，你要去看他，啊，我就去了。我所以说我的侍奉工作常常跑医院，啊，跑医院呢有一个工作效果了，因为你我刚才讲了，有病痛的人啊。他愿意听福音是很好的，我就到医院接触很多生病的人，就趁那个机会，来传福音。但是有些是比较容易的信主，有的是还是很不容易。啊，有时候电话来了，叫我有一次叫我去探访一个老人家，病得很严重，我不容易做嘞，病得严重叫我来，我又不是医生哦，但是你叫我来做什么呢？我就是传福音哦。我去到那个家，一进到那个家，那个家一看就知道不是基督徒的家庭。有一个信主的联络我说，他给我地址我就来。去到客厅的时候，看到一个安迪看到我的时候有点惊讶，说：“哎，为什么你来？”我就跟他说：“我是教会的，啊，来看你的先生，因为你的先生听说生病很严重，啊，可以看看他吗？”那个安迪说：“可以。”我就去他房间，哎呦，真的看到一个老人家，年纪很大，而且在那边喘，就是很辛苦了，一路喘喘啊。那么我看到这边喘呢，也是整个精神好像已经有一点模糊这样，怎么传福音呢？但是我已经来了嘛，我就一定要跟他传福音嘛，所以我就在他耳边跟他讲：“安哥，现在哦，你心里面想耶稣，求耶稣啦。”我又不可以跟他讲太多道理啦，这种情况，我说你心里面想耶稣，你好不好？求耶稣来帮助你，求耶稣来救你，好不好？啊，你要心里面想耶稣，耶稣是神，是神的儿子来到世上成为我们的救主。很简单讲，你求耶稣，你叫耶稣的名来救你。那个安哥很老了哦，他又在喘，还说我又觉得他是什么意思啊？是不是他听到呢？我就说安哥啊，你心里面叫耶稣哦，要耶稣救你哦，我为你祷告哦。不懂他又没有什么知道是不是？后来他那个安迪进来了。安迪进来知道我要跟他做什么，就叫我出来啊，你叫我出来我就出来了，然后我不可以在里面啊，出来啊。安迪就跟我讲，你跟他讲什么？我说我跟他讲耶稣啊，我叫他信耶稣啊，耶稣要救他了。我很不高兴，他说哦，你这样跟他讲耶稣啊，他这么老了，你现在跟他讲耶稣，以前我们是什么什么什么啊，你现在跟他讲耶稣，你不要害他。我说安迪，我没有害他的，我要救他的，哦，我是要帮忙他的，哪里害他？你不要害他，为什么你要不要害他呢？他说他是拜拜的，这么多年都是拜拜的，现在你要他信耶稣，他已经这么老了，又病得那么严重哦，那么你现在叫他转哦，信耶稣，到底对不对？他到底要不要？我说安迪啊，他他又反问我了，这个安迪，就是信吗？我也不敢答。啊，我不敢说，他就信了，我也不清楚了。啊，当我说求主救他了，我也不知道，就是这信了。他说你走，不要在这里走。哎呀，我们也不可以勉强了，我就出来了。哎呀，也没有机会祷告。不过我心里面想啊，也来了，也做点工作了，因为我已经跟他谈，啊，希望他听到耶稣的名了，在最后的时候，耶稣要救他了，耶稣是神呐。啊，希望这个老人家里面有耶稣的一种思想啦，啊，也知道有一位耶稣是神啊，知道有一位耶稣救他。他有没有祷告我也不知道，对吧？但是我们就是靠着信心交托主了，啊，让主来帮助他，啊，所以我说在传福音的时候呢，啊，都是有很多学习的功课。不管怎么样，这个福音对我们听的人呢，如果有福气啊，能够来听，愿意寻求，是好像当时这么多人来找耶稣，就是带着这种寻求的态度。像我自己信主的见证，大家都听过很多，我每年都讲很多次我信主的见证，当中你们可能有听过哦。每次我讲信主的见证啊，我们教会的弟兄姐妹就说：“牧师，你又在讲了啊！”我在讲啊，我讲很多次啊，我表示为什么我讲了又讲，讲了又讲呢？因为我说这是真的。这是真的，我越讲越真，越讲是我的经历，我信主的经历是真的，所以你们不要忘记你们的见证。如果有新朋友来哦，他听道理他不明白，但他听见证他会明白。如果你告诉他你信主的见证，很多新朋友呢会听得明白，然后慢慢跟他讲主的话语。那么今天你信主的见证不能够忘记，有些人信主是很容易的，一听就信，像我妈妈信主非常快的，
我妈妈在生病的时候，有基督徒在医院传福音，没有平安。哦，那个基督徒跟他讲：“安迪啊，你信耶稣哦，耶稣给你平安。”我妈妈想：“哎呦，我家里也有拜拜了嘞，但是现在信耶稣有平安，很多年都没有平安了。我们信耶稣有平安，安迪你信啊，耶稣给你平安，他就信了，而且他就在医院接受耶稣做他个人的救主。那个人带领他接受主了。”哇！后来我知道，我妈妈跟我讲哦，信主那么快哦，弟兄姐妹，如果每个信主这么快啊，真的教会就坐满人了，啊，不用那么辛苦啊，啊，我们牧者就不用花那么多时间还要祷告，所以他信主很快了。后来我就感觉到感恩啊，因为神的时间啊，神帮助他。我爸爸也是拜拜，我们家里拜拜很多年了，从来没有人跟我们传福音的，我们的亲戚朋友当中没有基督徒，所以从来不知道耶稣是谁。我妈妈感谢主没有反对。我那时候还跟你们讲，你们也听过吗？有一个很特别的，我问我爸爸说：“爸爸妈妈信耶稣，你没有反对？”我们那时候什么叫做信耶稣，我们都不懂的啦，我们没有听过福音啊，我们不知道什么叫信耶稣。那么我们知道耶稣是神啊，因为我妈妈讲嘛，耶稣可以给他平安啊。我爸爸说没有什么好反对的哦，家里很多了，多一个耶稣不要紧。那就是说我们家里很多偶像呢，拜很多年了。我爸爸那时候也没有说信耶稣，说家里很多了了，拜很多了，现在多一个耶稣很好吗？多一个耶稣，多一个耶稣试试看哦，看看人又说这个耶稣可以给他平安啊。哦，很感谢主哦，那时候我妈妈信主，她的身体健康慢慢就恢复过来，本来很危险啊，神怜悯她，给她度过危险就回家。哎呀，回到家我爸爸很高兴，哎呀真的不容易啊，很危险也真的很奇妙，耶稣能够给他平安呢。我妈妈就回到家里平安啊，牧师又来了，教会弟兄姐妹来了，很关心我们，很感动呢，教会弟兄姐妹呢来关心我们。后来我们决定，我妈妈是一个决定，就把偶像拜拜的请牧师把它拿掉。从那时候开始哦，我就信主了，我妈妈也信主了，我爸爸也信主，我开始到教会，我十多岁就信主了，我十多岁就信主，开始到教会几十年了，我感觉信主没有后悔，这是真的。所以每次为什么啊？每次为什么我要不断强调我的见证呢？就跟人家分享，这是真的，这是这几十年里面啊，我经历到上帝给我的恩典啊，我的家从那时候开始呢，才明白什么叫福音。这是第一个部分，耶稣医治很多的病人。第二个部分给我们看到什么呢？耶稣不但是医治病人，我们回到前面那一方面，他教训，他传天国的福音。耶稣并不只是为了医治病人行神迹，医治病人行神迹是一个主要的，但是耶稣还要强调一件事，除了这个以外呢，还有更重要的是什么呢？不是关系到身体方面，是关系到灵魂方面。所以今天很多人只想到身体方面的需要，但是主耶稣他特别要强调，除了身体方面的需要，还有灵里面的需要。我们人有身体对吗？我们人有身体，我们还有灵魂啊。今天为什么要听福音呢？因为我们关心的有灵魂啊，将来灵魂要去哪里啊，将来的救恩在哪里啊，所以我们也关心到灵魂。所以耶稣在会堂的时候，你们注意，他教训人，他传天国的福音呢，有一个部分你们要注意，他教训人。为什么教训人呢？让人家对真理啊，对主耶稣更加的认识，更加的明白。不要停顿在神迹奇事，不要停顿在只求帮助，而是能够更进一步的寻求认识主，认识我们跟主的关系，有灵魂，有这个救恩。还记得有个故事吗？十个长大麻风的人来都得到医治，九个都得到医，十个都得到医治，只有一个回来。耶稣问一个问题，耶稣问那个人说：“还有九个呢？”他不会答。这个人不会答，因为来的是十个都得到医治，现在只有一个回来感谢耶稣。耶稣问九个在哪里，他也不能够答。为什么呢？都回去了，走了。病得到医治呢，好了，走了。但是只有这个人回来感谢耶稣，耶稣对他说什么？耶稣很感动，耶稣说：“你的信救了你，平安回去吧。”这个人给我学一个功课，他更进一步，他没有说病好了就走了，他还要回来认识耶稣，他要回来更明白谁医治他。所以耶稣讲了一句很宝贵的话：“你的信救了你，平安回去吧。”他得着的不只是病痛的医治，他得着是那位救主，他得到的是那个福音，
那个好的消息在他的生命里面啊，这是给我们举一个例子。今天传福音有很多方法，但是很多人都很现实，都是停顿在身体方面的需要。所以今天我们信主哦，弟兄姐妹，我们除了看到神的恩典，看到神的帮助，在主的话语上我们更追求，因为整个根基哦，不是建立在神迹奇事，主的整个根基是建立在主的话语。主的话语啊，建立我们的信心啊，给我们在主的话里面更明白、更认识我们的主。神迹奇事很快就过去了，只有主的话语在我们生命里面能够帮助我们。所以整个根基要我们怎么样呢？对主的话语呢更清楚、更加认识。所以耶稣的工作不只是医病，耶稣工作教训人。为什么要教训人呢？让人对信仰哦、对真理能够更加明白。有一次在很多年前。我们有一个组织到那个中国的云南啊，西双版纳有一个阿卡族，一个少数民族啊，那里的传道人邀请我们到那边去，所以我们就组织一个宣教队去。那里有个要求，带医生来吧。如果你牧师传道人自己去呢，工作很难，而且是那些少数民族啊，都有信仰的，都有说很迷信的，所以他说你们来带医生来。啊，我们觉得为什么要带医生来呢？我们短宣嘛，短宣不是去传福音咯？他说你带医生来。后来我们就联络英文部，就有三位医生愿意来和我们在一起。所以我们几位牧者同工就和三位医生啊，就往那个西双版纳一个少数民族的阿卡族，我们去那里传福音啊。那里的传道人很高兴，因为我们带医生来。然后我们就开始宣传了，他们之前有宣传，很多村民啊，他们就都在。一个寨一个寨一个寨啊，一个区一个区，所以我们就去到一些寨啊，那里的人就来了，哇，很多人来嘞，很多人来了，来做什么呢？来看牧师啊？不是，来看医生啊。他们来啊，知道医生来了，新加坡有三位医生来了啊，医生就开始工作啊，就看病给药啊，很多人排队很长嘞，他们来嘞，都愿意来了，因为他们有很多人有病痛嘛。啊，特别是关节病的人，我很奇怪，那里的人呢、啊，大部分都是关节问题的，可能跟他们的工作生活有关系，哦，他们都是很多是骨啊关节问题哦，刚好这三位医生都能够啊，就帮助他们，哇，很多人排队。那么有一个要求，那里的传道人翻译了、啊，因为我们不懂他们的语言呐、啊，啊，我们讲华语，他们翻译，那么有几个传道人在那边啊，就跟我们翻译，有一个要求，你们的看了医生了没有？拿了药了没有？拿了，你要不要祷告啊？你要不要祷告？我们有一个小房间，然后你要进一步的求耶稣帮助你们吗？你们要祷告吗？有的谢谢了，我拿了药看医生走了，拜拜了。啊，有的就说哦，可以啊，可以啊，要祷告啊，可以啊，可以、啊。我们就去到房间里面，我们就准备咯，准备跟他们简单传福音咯。我们就跟他讲，有一位神啊，有一位耶稣是救主啊。今天我们来哦，不只是医病啊，我们来也是要让你们知道有耶稣啊。希望你们以后啊有机会来听福音啦、啊。有些很愿意，要祷告吗？啊，有的要哦，要祷告，要祷告，求耶稣来帮助我们，我们就祷告又翻译咯。所以有一些人就可以到房间里面啊祷告，有一些呢就完全不要了，就走了。我们就看到两种人哦，一种人就说、啊、来看医生的，啊，主要是医生医治他的病痛；一种的方面还是有一种寻求的态度啦，不只是看病拿药，而且还更进一步认识有一位耶稣啊，这个是宣教的工作了哈、哦，啊，就是给他们一个概念呐、啊。哦，就是有耶稣，有一位神，啊，他来能够帮助你。从那时候开始，我们就发现一样的道理。今天很多人先看个别身体方面的需要，然后再更明白进一步认识灵里面的需要。很多时候我们看传福音的方面，在耶稣那个时代，耶稣行了很多神迹奇事，有一个大的神迹，我很快的讲，五饼二鱼的神迹有听过吗？五饼二鱼的神迹有多少人吃饱啊？基本男的有5000啊，加上其他人可能上万。耶稣用五个饼哦，两条鱼哦，给5000人吃饱。哇，这个事情哦，我如果你和我在里面哦，立刻信主啊！哦，看到这样奇妙的事啊，五个饼两条鱼可以给5000人吃饱，你怎样讲怎样解释都解释不清楚啊！这个神迹很难解释嘞，5000人啊，最基本怎么样分呐、啊？怎样去给他们呐、啊？吃饱了还有剩了、啊、哇，这个神迹大得不得了，所以耶稣的名哇一下子传开。后来呢，耶稣真的忙到什么呢？连吃饭的时间都没有，哇，那些人来不停的啊，
不是你去叫他来的，他们自己来了，因为看到五饼二鱼的神迹，哇，一大更多人来啊，不只是生病的人来啊，还有很多是因为吃饼的来啊，大家明白吗？哇，那些人 一方面的来。后来呢，这个神迹过后，很多人跟着耶稣啊。到了后期呢，耶稣进耶路撒冷的时候，要面对十字架的时候，你有注意到整个福音工作吗？前期耶稣用很多时间医病赶鬼行神迹，后期呢他用很多教导。你看到后期耶稣已经没有再不断行神迹了，后期的福音书啊，神迹的方面比较少了，大部分啊都是耶稣教导门徒，耶稣要用真理用主的话教导门徒，他们就进入到 更进一步知道耶稣要面对什么。你知道耶稣要进耶路撒冷的时候，那后期啊，后期那段时间跟从的人越来越少，那些早期跟着耶稣的人都走了，没有继续跟。到耶稣钉十字架的时候，十字架下的只有那几个人。哇，你看到那个比较吗？前期哇得不到帮助哦，那人多得不得了，后期面对十字架的时候，面对最主要那个救恩的时候，主耶稣要完成整个救赎工作的时候，哇，那时候他跟着他的人越来越少。你有听过一句话吗？在福音书里面，耶稣曾经看到很多人离开他，不是来跟着他嘞，很多人离开他，耶稣就问门徒说，你们也要去吗？多么伤感的话哦！我读到这段经文我很伤感嘞。耶稣问门徒说，这么多人走了，你们还要跟我吗？耶稣问，你们不走吗？你们要跟着我吗？门徒回答说，你有永生之道，我们还跟从谁呢？他们明白了，不是人多的问题，最后跟着的才是真的。他说，那些人走让他走了，但是我们知道，我们跟着你，我们知道你是什么，是神的儿子啊。所以这些多方面都给我们一些感受啊，求主帮助我们今天在福音的，我们的信心不要停顿在帮助，我们要停顿在那个救恩，在主的话语上能够彼此的能够建立。我们再看圣经二十五节，当你看到耶稣从加利利开始工作的时候呢，福音的工作传得更远哦。刚才是讲到叙利亚那一带的人来了，那么后来呢，这里告诉我们不止叙利亚那一带的人来哦，圣经告诉我们什么？还有底加波利，还有耶路撒冷、犹太、约旦河外，哇，那些人呢都来跟着耶稣。那么跟着耶稣有什么特别呢？很感恩，圣经说这一些人后来呢，他们留下来，有的是得到医治帮助走了，有的是跟着耶稣。什么叫做跟着耶稣呢？就是继续的能够 往前走，继续的更加能够明白认识耶稣。这些跟着耶稣的人就表达说，他们就是耶稣的见证人，他们也把他们所看的所听见的把这个福音传开。所以你看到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有的人是停顿在病痛或者问题解决了，有的是不断的什么呢？跟着耶稣。这句话很宝贵的，有的人没有离开的，他们还是继续的跟着耶稣。继续跟着耶稣什么意思呢？就是他们要为着主呢做见证人，把这个福音不只是因为用口传，用他们的生命，用他们那一种的见证啊，把福音能够传开。求主帮助我们，就到今天的信息，让我们能够有一种思想，一种鼓励。主最大的要求是让我们更加认识他，更加能够什么明白他。我们的信心当然可以在主的帮助里面，但我们的信心，主耶稣更加强调说，他在会堂里面教训人，传天国的福音。最后我用两节经文哦，稍微给我们一个结论，在罗马书第一章十六节。保罗在写罗马书的时候，他讲过一句很宝贵的话，他说，我不以福音为耻，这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先是犹太人，后是希腊人。这句话在保罗传福音里面呢，他说什么呢？他说，我不以福音为耻，这个福音是一个荣耀，这个福音是什么呢？是一个神给我们的恩典。他说，我不以福音为耻，就是我不以为不敢不不是说不敢传福音，我敢传福音，我有胆量传福音。这福音是什么呢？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先是犹太人，后是希腊人。我要大家注意一句话，福音本是神的大能。今天我们传福音，我们就是抓住这一句话，不是我厉害，我有口才，我有经验，
我要问一个问题，福音本来就是神的大能，当你把福音传开的时候，福音自己本身有圣灵的工作，福音本身就显出神的大能，大家明白我的意思吗？当你把福音传开，福音的本身就是神的大能，福音的本身就是神所给我们看到那种权柄那种的能力。福音传开，人听到福音，福音在人的心里面就显出神的工作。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传福音不要灰心啊！有时候我们传福音要忍耐，我们传福音实在有时候要靠着主，因为我们不要灰心，我们传的不是自己，我们传的是福音，福音本身就是神的大能。我们靠着信心有这个什么呢？有个大胆的一个这个方面来传福音。有一句话我也彼此鼓励，救人的不是我们，救人的是神。不要说我们厉害啊，带人信主，不是，神圣灵没有工作，我们带不到一个人。好，我们就觉得说，当我们看到说福音本身可以显出什么呢？神的时间啊，神的工作，神在救人。我有时候和弟兄姐妹传福音，有时候带一个人信主啊很难。我经常带一个去跟一个姐妹的妈妈传福音，在疗养院。哇，这个妈妈很不简单呢、啊。很多牧师啊、传道人过去有跟她传福音啊，她开始对我们很客气的嘞。哇，你表面上很客气啊，当我们一离开啊，她就对她的家人骂骂骂骂骂骂。啊，这是以前的事啦。进来这位姐妹跟我联络说，哎，可以看我的妈妈吗？当然可以啦，我们做牧者不可以说不可以啊。啊，你来，哈、啊，他就带我去，好吧？我那时候看到他妈妈第一次，很客气嘞，哇，跟我谈这个谈那个，我跟他谈很多很多，还跟他传福音啊。他也没有什么啊什么啊，好像也没有说拒绝了，也没有说哎呀生气，没有生气，又听听听啊，可以祷告吗，安迪？祷告祷告喽，啊不，你要祷告祷告喽，哦，就祷告祷告。哦、我以为哎不错嘞，哎第一次 OK 啊，因为他没有说什么呢，没有生气呢，那么还要祷告还可以呢。后来过了以后，啊这姐妹发一个信息给我，她说牧师啊，你离开以后啊，他骂骂骂骂骂骂骂，那我就说是不是不用了了？他骂吗？骂不要勉强吗？生气了吗？我们传福音讲到生气就很难传了嘛，他啊他说哎呀。以前带牧师去啊，不是我也嘞。以前他带去以后，后来慢慢慢慢慢，后来他的女婿就问他的岳母说：“哎，刚才那上次来的牧师还可以看你吗？”“可以，要来来了。”啊，他说：“你又联络我。”他说：“牧师、啊，他说可以哦，去哦去哦。”我又第二次去，又很客气哦，又跟他讲，我知道他不懂要骂我嘛。啊，又客气，讲到最后哦，要来了，他生气了，来我就跟他讲，安迪信耶稣，我就跟他讲福音，换到脸色变了，哎呦，脸色变了就不要再穿了，不要刺激他嘛，哦，因为他生病的人嘛，啊，又刺激他又不好，后来我就没有再谈，啊，没有再跟他谈，又问他可以祷告吗？可以，又跟他祷告，祷告不是他信主哦，祷告是我说交托给主，后来他女婿问他，岳母问他，他就问他岳母。这个牧师还可以再来吗？要来就来咯。我又想要来又来啊，哎呀，怎么又来啊？你现在这样哦，等一下不懂又要骂吗？哎呀，靠信心传福音咯。后来我明白一句话，福音本是神的大能，要救一切相信的，是神在救人啊，不是我在救人，就交托给主。有第三次吗？希望有咯。哦，预备哦，还要祷告，哦，求主能够什么呢？来帮助。以弗所书二章八节又讲到，你们得救是本乎恩哦，也因着信哦，这并不是出于自己，乃是神所赐的咯，一切都是从神那里来的，一切都是神所赐的。今天我们有很多恩典哦，有健康，我们生活不缺乏哦，我们跟主那么亲近，圣灵告诉我们都不是我们的，都是神赐给我们的，一切都是什么呢？神的恩典哦，能够传福音是神的恩典，能够听福音也是神的恩典。求主帮助我们啊！借着今天这个信息，主要是讲一些福音方面的一些工作啊，让我们彼此鼓励。工作还有很多了哦，真的，我们觉得工作做不完呐、啊。求主使用我们每一位啊，让我们能够主动的，能够把这个天国的福音啊，能够传开。你只要你愿意做，只要你愿意做，就有一句话很好：有撒种必有收割。你连做都不要做。没有机会收割，彼此鼓励啊！我们今天神要用我们呐、啊，很多机会撒种呢，啊，不管种子怎样啦、啊，但是收割在于神，
啊，求主帮助。我们做个祷告。天父，我们感谢你，接到今天的信息，让我们大家能够在主的话语上，彼此鼓励，彼此帮助，彼此造就。我们人很软弱，我们真的有时候很多局限，我们能够做的不多，但是我们感谢主，让我们能够信主，我们能够知道天国的福音，就像主耶稣那样，把福音能够传开，就像当时那些人那样，用口传，也把这个消息能够传开，帮助我们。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们。感谢邱牧师的证道，让我们一同唱第三首诗歌来回应今天的信息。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上帝无穷的慈爱与圣灵保惠师常与我们同在，直到主耶稣的再来，阿们。阿们，阿再一次感谢大家今天早上抽空到这个会所来跟我们一起崇拜上帝。
我想请问有哪一位弟兄姐妹是第一次来参加我们的这个崇拜吗？没有啊。 OK， 好的，谢谢。来，接下来我们有几则报告，让我们先报告第一则，就是我们下个主日崇拜的主题是现在你们要追想，是由大脚牧师啊。 OK， 大脚牧师 OK， 应该是第一次来的、啊、对，我们教会，对 OK OK、他的题目是现在你们要追想、哦、OK， 欢迎大家下个礼拜再回来一起崇拜。接下来是我们第二则的报告，就是我们每个周三的查经祷告会一样进行，星期三晚上7:30由线上举行，也希望你们大家能踊跃参加。主日查经班今天是由夏长老带领，当这个崇拜结束过后，我们有5分钟的休息，然后我们再倒回来做这个主日查经班。OK， 这样今天的崇拜就此完毕，请大家默祷散会。